想想啊，家人们，你这会儿这个脑子有点，脑子有点一片浆糊了。我现在这会儿，我也想想，家人们，我这个脑瓜子有点乱了。家人们，我也想一想。家人们，你们帮我想想是找咋搞好？嗯，家人们怎么搞？真的，他直接把我整懵了。我感觉我这两天想了一大堆，净是想点没用的。我觉得大宝呢，这两天也净想点没用的。嗯，他竟然会觉得，哎呀，咱俩，哎呦，唉，哎，说话别这么安静，好吧？我在想，你想啥啊？我们俩对着屏幕发呆，真的很傻。我在看家人们给我啥意见呢？见一下。好像很多人都说要见一下。嗯。嗯，要不晚上我再想一想吧。嗯。家人们，我还是尊重这个丑媳妇早晚要见公婆，是谁打的？我还是尊重一下大宝的想法，因为我又不想给他太大的压力，你知道吗？我不想给他压力，然后我也想尊重他的一个想法，哪有我催着人家去见我妈妈的，这样不好。嗯，我觉得还是这个事情看大宝吧，家人们，咱们也不要去给大宝压力。如果你想见的话，我们走之前，然后我会带你去见，明天也可以，后天也可以，大后天也可以。 那如果你不想见的话也没关系，因为礼我已经帮你带到了，就是其实你真的不想见也没事的，因为你昨天下午我去我妈妈那里，然后也跟她讲了，我说你过来了，还给她带了礼物。嗯，其实也是可以的， OK 的，没问题的。嗯，我先听家人们意见吧。家人们怎么说？见，然后咱们打个见，不见的话就打个不见，就这么简简单单的刷起来，我看一下到底是见还是不见。一个字，见，要么就不见。嗯，好像见见的，嗯，见了，都说见了。你看，400个家人打，但是家人们还是听大宝的。我觉得这个事情还是要听大宝的意见，我们也别给他那么大压力。没事，你自己决定，你不要。嗯，你不要就是家人说什么然后你觉得 OK， 我真的可以啊，大宝，我真的 OK 的啊。见见 我想一想吧，我想一想吧。去一下小家。哎，家人们，我想一想啊，因为我觉得本来我是想见的，但是我觉得我觉得就是因为小薇这个事情，有时候我觉得就是不管就是怎么样子，就是我们不管过程怎么样啊，咱们结果就是没保护好，我就觉得啊有点就是担忧，然后有点害怕，我是这么想的。哎，而且我觉得现在见会不会说太早一点呢？但是我觉得我这么远过来是不是，然后就是既然就是说应该要见一下才是的，对不对？嗯，然后我觉得，所以我那天就，然后他说他那个是他妈妈，当时我是有点懵，有点不信，然后，有点已经愣住了，然后我自己胡思乱想，然后我才觉得糖糖是不是，不喜欢我什么的。
但是我觉得，我考虑考虑吧，我晚上我好好想一想，见还是不见。然后反正我最近就是因为就是，当时他跟我说他是他妈，那个是他妈妈，然后我没做心理准备，然后好像也就做得不好。如果那个真是他妈妈的话，那我就第一面印象我已经给他很不好了，然后再加上小姨这个事情，那我就更不好说跟人家见面，就觉得有点害怕，是吧？不知道你们懂得我这个心理没有？因为咱们第一印象啊表现不好，是吧？然后，再见的话就，然后我刚才看也有一个家人说嘴甜一点，咋办啊？我嘴就不甜，那我咋？我咋嘴甜了？我不会嘴甜。谁不会嘴甜啊？我说我嘴不甜，不能哄你。不能哄我。开开心心的，我说我嘴不甜呐、啊。还可以吧。这个反正晚上我好好想一想再说吧。呆萌，家人们，他太呆萌。好了，你可以吃饼了，放松一下吧。我现在吃不下去了。吃不下去了，反正你就不要胡思乱想了。没有，我没有。哎呀，反正就，你要见吗？我想一下，晚上我好好想一下。好，给他一点时间吧，让他自己考虑，好不好？我们把这个主动权交给他好了。然后他想见我们就见，不想见的话家人们也别给他压力。因为我很理解他，我不觉得说他不想见是不礼貌或者是不把我当回事儿，我不会，因为我了解他的性格。就是他如果觉得压力很大不想见就算了，如果他想见的话，而且以后也有机会见。停一下，我想问一下直播间的叔叔阿姨们，我觉得直播间的就是阿姨的话应该会比较多，是吧？是不是？那我觉得就是阿姨们肯定是有，就是说我觉得我问你们很对，然后你们觉得就是嘴巴很甜的话是不是会就是很加分，是不是？就大家觉得是不是嘴巴很甜的话会不会很加分？但是我嘴巴不甜那咋整？是的，嘴巴要甜一点。全部都打是的，对的，哇，那我嘴巴不甜我这个咋整啊？那咋办啊？嘴巴不甜是不是手脚要勤快一点？我不懂，真的不懂。你准备手脚怎么勤快一下呀？我不懂，总不能我去干家务活吧？可以啊。啊？为什么不可以啊？这样也行吗？可以的，是不是家人们？可以的。但我觉得我一个客人，那你不要把自己当客人好不好？谁说你是客人了？人家还没说你是客人，你自己先把自己定位成客人了，就要摆架子了嘛。那客人就是要。我真的不懂家人们。比如说就是有一个客人啊去的话，你手脚勤快一点，那就不把，有的人他不就会把说你这个怎么回事，怎么把自己当家里一样，说怎么样子去弄。我觉得不是这样的，不是这样的。大家我跟你讲啊，比如说我们去一个亲戚朋友家，然后别人家在给你洗水果呀，或者切水果的时候你去帮忙，别人不会觉得你把他当自己家，只会觉得你非常懂得心疼人，非常懂得就是帮别人分担。但是你去到别人家，你把他当自己家，
啊，每个房间这样转来转去，乱碰别人的东西，可能这才是不礼貌。那肯定。但是你去帮忙，你去帮别人，比如倒个水啊，切个水果什么的，这是说明你是很有礼貌的，没有人会觉得你这样子是，喧宾夺主，懂吗？这个是没有关系的，关键是要看你是不是真的去帮忙，去帮忙就 OK， 没问题的。嗯嗯，这个没事的。就比如说我去到朋友家呀，然后朋友家需要洗个水果啊，端个碗呐、啊，拿个杯子什么，我都会直接上手，不会说因为这是朋友家我就不动。朋友不大一样，是不是？那这咱们就是你去到长辈家，你更是应该这个样子、啊。那朋友不一样是吧？长辈，你第一次去长辈家，那这样子我觉得就有点，还是我们那边人就。是这样子的，跟别方不大一样。嗯，你可以问一下阿姨们嘛，是不是这样子？家人们，你说，假如说大宝，比如说，如果他真的是去到我妈妈家啊，然后或者怎么样的，然后他过去帮去洗水果呀、拿碗什么，这个是正确的，咱们就扣个一。然后像大宝认为的不合适的，咱们扣个二，好不好？你看一看这些长辈们，他们都是经历过很多人情世故的。你看一下家人们给你的反馈。家人们，你们要记住一点哦，是第一次，然后去、嗯、就是第一次，没关系。家人们陌生的长辈，不是说亲戚这种长辈啊，是就是第一次，然后比如说啊、就是比如说第一次去你朋友什么的。长辈什么，或者不，也不是说就第一次去长辈家，就是陌生的长辈家，这样做合适吗？你看到没，真的合适，真的合适啊，真的合适，而且越这样做是越加分的，知道吗？看到没，所有的家人是不是都是在扣一，没有一个扣二的，懂了吧？所以说你之前的想法是错误的，知道吗？你越热情、越大方，越知道上手去帮忙，其实这是很加分的。你不要管你是不是第一次去，越是第一次去，就像那个阿姨说，会觉得你非常的懂事。可以接受这个现实了吗？看到没有？看到这些叔叔阿姨们打的没有？叔叔阿姨们，他们过来人了，他们能骗你吗？能坑你吗？真是这样啊。对呀、啊、所以你往那里一坐、也不说话也不做什么的话，这样反而是很不礼貌的，知道吗？别人会觉得你来我家就是摆个架子坐在这里，这是干什么，懂吗？你不说话别人也不知道你心里是怎么想的，你不去上手帮忙别人也不知道，你好像把别人当空气了。不是、啊、直播间的没有啊，南方的阿姨们吗？我觉得南方好像不是这么干的，真的觉得南方好像不是这么干的。真的怎么可能会没有南方的阿姨呢？就真的是这样子的，不管南北方、中国人的礼仪就是这个样子的。看到没，嘴巴全国都一样，南方也是一样。是不是以前你们家就串门比较少，还是说你爸爸妈妈比较少带你出去？对哦，我以前串门，我们串门很少的。哦，对，一般都是亲戚啊，亲戚之间怎么样子。所以你还是在这方面你要听直播间的叔叔阿姨还有听我的，我肯定跟你说的没错啊。其实也不是，也只是可能也不是说串门少不懂，可能因为跟我性格也有关系，可能我性格方面就是这样子的。那如果我带你去见我妈妈了、就是刚才我跟你说的这些，还有直播间的家人们给你说的这些，你觉得你可不可以做到？可以吗？就见面了要主动的打招呼，不要等长辈给你打招呼，你先给长辈打招呼好不好？那不是我愣住了吗？是不是？我就是说等你见到我亲妈的时候先去打招呼，先去喊阿姨好，然后她要走的时候你去门口送。